我就想问问，现在水草圈已经进化到养红草可以不用二氧化碳了吗？我这一仓库的二氧化碳钢瓶算什么？算我倒霉吗？好像刷到一个博主的视频几百块钱开一套无碳的水草缸。无碳水草缸其实很好理解，就是不加二氧化碳设备。但是你用的那些水草，你确定你无碳能养好吗？然后你放的那个视频和无碳是一回事吗？能确定你不放二氧化碳能把那个红草血红宫廷养得那么红吗？虽然你不放二氧化碳是非常迎合新手的性格，迎合新手流量也会高，但不能胡说八道啊！视频里还说很多粉丝跟着你复刻这一套已经成功了，那是开缸成功，不叫养殖成功。水草和鱼不一样，水草在不合适的环境里，它可能很长时间都不会死，只要有光照，哪怕是没有二氧化碳，它可能很长时间都不会死，但它状态绝对不好。你想把水草养的状态好，养成视频里那样那么血红的血红宫廷的话，你一定是要加二氧化碳的。你没有二氧化碳设备，没有一个好灯，你想养成那样，天方夜谭。吹牛逼！来草缸圈子就已经挺难的了，因为大家很多新手觉得水草缸很好看，一问呢，咱先不说设备的问题，就单说一个二氧化碳钢瓶，很多人觉得加一个钢瓶几百块钱200-300块钱，他觉得这是一个很大的坎儿，他不想加。然后呢，你们就出来了无二氧化碳，迎合这些新手小白，我无用二氧化碳，然后你还整些红草，你无二氧化碳就应该整无二氧化碳的样子，你像一些胶草水溶类的。这种无二氧化碳确实很好活，还有一些高珍珠都可以没有二氧化碳，有一个好一点的光照，这些水草都可以活得挺好的，因为它们都属于是阴性草。但是现在很夸张的是，你整了一些阳性草，一些需要高强光、高二氧化碳的水草，你跟我说要开无碳缸，你这不吗？这条视频说出来，很多人可能会来喷我我就是没有二氧化碳，我把水草养活了，怎么样？你自己看看你养的那个状态和这位博主自己发的视频里的状态，和我以前养的水草缸的状态是一回事吗？养活不等于养好。他自己的视频里那个红的血红宫廷旁边都有个二氧化碳稀化器，他把别人当瞎子呢。就想录一个正常的水草缸开缸教程，荷兰井的。然后我看了一下，你想开的井和我一样，那我本来是想开一个60缸，那我正好的话2个30方，好吧？咱按照你说的那个布局，水草我也准备好了。开一个你说的那种缸，然后呢，一个打二氧化碳，一个不打二氧化碳，同样的灯光，同样换水，你看看能不能出来你那个样。为了避免你们说我是卖不了二氧化碳着急了那个二氧化碳钢瓶呢，在抖音平台是不允许销售的，2年前就不允许了，所以说我这2年就没怎么在抖音上卖草缸，因为我觉得没有二氧化碳设备的话很难去养好水草缸，所以说水草方面的设备什么的我卖的都少了。所以说你不用担心，我是因为卖不了二氧化碳而着急了，我已经2年没怎么卖了，所以说就是单纯的我觉得他在胡说八道。